税收超征议题持续延烧，甚至成为政治攻防焦点。国民党台北市议员游淑慧上网络节目痛批超征根本是假议题，还质疑民进党年年故意低编预算。同党的罗志强也在脸书上表示，税收超征被拿去为错误政策买单。但民进党立委林楚英则反击，不补贴油电价，难道要让百姓重回油电双涨的马英九时代吗？首先我要强调的是，超征哦，并不是政府多收了人民的钱，为什么会有多出比预算还要高出4500亿的金额？其实就是因为政府没有想到，在疫情冲击之下，我们事实上还是有非常好的经济表现。因为我们都知道，其实全球的景气是受到影响的，在这样的情况底下，政府不会把税入变得太高。那么这个也跟错误的政策，甚至于政府失能是没有关系的。如果你不去做油电价的补贴，那么就跟当年马英九油电双涨一样，搞得天怒人怨，然后整个物价通膨涨上去就再也回不来。这个其实是苦民所苦。那我不理解，就是说蓝营的这些政治人物为什么永远要为反对而反对？那难道说是要重蹈马英九时代这种油电双涨，那在民众受到疫情摧残或是疫情的冲击底下，然后还要面临万物皆涨这种困境吗？即使政府多次出面强调税收超征或短征是反映当年度国家经济表现，不少专家更出面解释，公部门预估税入时是以过去的数字和当年的经济景气来预估，因此很难完全命中。不过民进党立委高嘉瑜仍认为超征并非政绩，而是行政疏失，呼吁中央进行改革检讨。而他的这番话随即引发党内反弹，批评高嘉瑜不懂装懂，为了刷声量扭曲破坏执政团队形象。我想身为一个立法委员，非常了解立法院的工作，其实最重要就是监督行政院，而行政院是会把每一年我们的税入跟税出送到立法院来审议。那么尤其是财政委员，因为所有的政府的一毛钱的支出或是每一分钱的收入都是经过立法院的同意。那如果说高委员这样子的讲法，我觉得会有一种自己打脸的情况，因为等于说当时的税出跟税入也是经过立法院同意的。不理解就是怎么会有立法委员讲说他认为这个是政府失能，因为如果他认为政府失能的话，那这个预算编到立法院的时候，他当时就应该要发言要求财政部门把预算编高一点。所以1800亿准备预留400亿来应付不时之需，但其余1400亿来让全民从小到老能够共享经济成果。行政院长苏贞昌宣布春节后每人发现金6000元，不过蓝营人普遍认为不够。国民党主席朱立伦更表示，除了分配给地方政府的700亿，其他都应该发给人民。经济利益全民共享的方案应该要怎么来发都要思考，因为我必须讲，立法院对于行政院的每一笔的支出都是要经过编列跟同意的。这些预算送来立法院之后，我们也要去理解说到底这些钱是为了应急用，还是说真正的有它长远的考量。如果是有长远考量的一些钱，那么其实就应该编列在正常预算当中，而不是用特别预算来处理。这个4500亿应该怎么样来用？那么当然最皆大欢喜，可以讨好所有人，当然是一次性的我们就把它发下去。但是因为我们现在面临的是以今年的景气来说，其实全球的各大的财经杂志跟专家都是看坏的。那如果是这样的情况底下，你这一次性的把这4500亿就花掉，那不做一些预防性的一些措施，包括小英总统所提到的经济的强韧的补强的部分，那么接下来如果2023年2024年真的经济海啸也影响到台湾的时候，那我们该怎么办？在野党现在一直在讲超征超征，认为是政府多收钱。那当你短征的时候，也就是说你没有办法达到税入预算的时候，难道还要再跟民众多要钱吗？所以我觉得现在在野党以这种为攻击而攻击，为反对而反对，这个是很要不得的。税收超征议题在国内发酵，日本资深媒体人石柏明夫也以过去安倍政府政策为例，他认为发钱这件事情没有对错，但政策决定过程要公开透明且迅速，否则恐怕会弄巧成拙，反噬原本的加分政策最后变成止血政策。记者黄信雅采访报道。